这一课我们来学习剪辑中音效的作用与运用，如何打造你的视听语言。在视频中，音效有什么作用呢？它在你有一个良好的观感的前提之下，可以点缀你的听觉，让整体的观感更上一层楼。比如咱们在现实世界中生活的时候，你不光可以看到画面，也可以听到画面。比如说你在楼上，突然一天看到楼下有一辆救火车在飞速的飞奔，接到了火警往现场灭火。但这时候你只看到了几辆呼啸而过的警车，但却听不到任何一点声音，只看到他们头顶的那个报警灯在闪，你就感觉到很奇怪。因为在你的常理认识中，火车、消防车它在紧急救援的时候，头顶的灯一定是伴随着光亮以及铃声以及响声一起去伴随的。如果说你没有这个声音，你会感觉到很奇怪，尤其这些重点情节的时候，一定要有这个声音。以及咱们看电影的时候，无数的大场面都在音效的辅助之下、衬托之下，来变得更加的抓人，更加的有沉浸感。所以说，在某些情节和画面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去配上音效，或者说把原声放进来，增加这个观感和整体的沉浸感。还有一种音效呢，是重点强调类音效，让大家更集中注意力，更提起大家的这个专注度的，来呈现你的这个动画着重效果。那说了这么多呢，大家可能听起来有点迷糊。那我给大家去看一下，演示一下，大家基本就会明白，会懂了。左上角可以快速的调节你各个的这个编辑模式，比如说当下呢是这个颜色模式，可以方便你去调整颜色。那咱们常用的模式呢就是剪辑，就是编辑。就比如咱们小的时候上课的时候，老师每次讲重点的时候，都会敲敲黑板或者敲敲讲台，来让你集中注意力听讲，对吧？或者让你的注意力更集中一点。说这么多呢，大家可能不是那么好理解，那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片段，给大家演示一下，大家就能明白了。我会把我的配音去掉，没有文案，没有配音，仅剩下音效了。你看看这个观感是什么样的，然后我再把音效去掉了，你看看只有视频的观感是什么样的。咱们来看一看。好，是不是如果没有配音的话，没有文案的话，这些音效会不会让你更集中注意力，更集中在画面上一点？如果把这些音效也都去掉的话，你再看看效果，再看看这个感觉。对吧？是不是很水？是不是很干吧？看着很干吧？尤其在这个开箱镜头，如果你在开箱中没有音效，你听着很奇怪，你就会看着很奇怪。这个才是符合直觉的。如果说你的文案没有那么吸引人的情况之下，那你加上你的音效的点缀，会不会更好呢？如果说你的文案写得非常不错的时候，你再加上这些音效的点缀，会不会更好呢？对吧？所以说音效很重要的。那要在什么时候去加音效呢？就在你想要着重表达和突出的这个画面里面去加上，开头这个画面的凸显，明显就是需要音效的去点缀的嘛。呼啸声、枪声、这些着重的情节或者原片里面需要的这个音效都可以加上。比如说这个也可以加一点欢呼声，可以让它更有感觉。原片的某些片段在这里，比如说可以加一些吉他声，都可以。那需要添加音效的地方呢，就是你想要着重表达的效果或内容，以及原片的一些典型的情节，需要你配上这个音效。好了，知道在哪儿配了之后，那你就需要知道在哪儿去找音效。找音效的方式呢，一般有两种。一呢是去百度上搜，有音效网站，你可以搜对应的，比如说什么快门声啊、咔嚓声啊、呼啸声啊，都可以去搜。但那里面一般都是要这个钱的，所以说现在最常用的呢，就直接去剪映里面去找。咱们打开剪映，进到剪映里面，咱们找到左上角的音频，找到音效素材，
在这上面就可以搜你想要的这个效果。比如说开头这个第一张图片的出现是最重要的，也是最需要抓眼球的，那你所需要的音效也会更抓人一点，比较大一点、更重一点的这个呼啸声，比后面的用的这个其他图片出现的效果要更重一点啊。这小的呼啸声，大的，因为第一个最重要，所以说与后面会有一些差别，而且为了避免每一个都一样，听着审美疲劳了，那自然而然的就形成了前面是一个音效，后面是一个音效，对吧？前面的也最重要。找这种音效呢，可以在里面搜索关键字呼啸声，听一听，看哪个比较合适。其实这两个都可以，比如说这个更大一点，选择这个。好，那直接导出，右上角导出键，然后其他的都不选，选择音频导出，然后起的名字，呼啸声，桌面，新建一个，这是我之前建的，如果是没有的话，可以新建一个音效。文件夹，把它储存在里面，导出，打开文件夹，它就可以成为你保存的音效。你慢慢可能会越存越多，其他常用的音效都会存到里面。点击拉到 PR 的位置，然后可以直接拖入你的剪辑轨道，也可以放在这个素材篮子里面，都可以。好，咱们看看效果。这个先隐藏，其他前面空白的位置删掉，往前拉，后面也删掉。咱们来看一看，哎，这就可以用了。然后咱们总不能一直用这一个音效吧？比如说到后面其他图片出现了，你可能需要换一换了。哎，这里可以换一个快门声音，啊，也挺好听的，或者什么咔嗒声，啊，都可以。平时呢，可以自己多听一听，看哪些合适好的都可以存下来，然后挨个去试。这个音效没有说放哪个效果是最好的，你可以放咔嗒声，也可以继续放别的种类的呼啸声都行，按照你自己的喜好自己去尝试就可以了，慢慢会形成你自己的审美。比如说咱们再用个快门声，这个更简洁一点，导出，快门。点击可以直接到 PR 放到音频轨道上，然后咱们再调整，这个先隐藏，对吧？我自己感觉还是之前这个好听一点。看每个人个人的感受，都可以。那后面的这些情节，自己可以按照自己的喜好、审美和这个画面的感觉去匹配，在里面搜索关键词，没事就可以搜索，觉得好的都可以存下来，都可以导出到单独的文件夹里，形成你自己的小音效库。然后平时多看一些高手，多看一些比较好看的作品，积累自己的审美。好了，在音效这里简单的总结一下，音效可以增强视听感受，在好的画面之下增加音效，让整体的质感观感更上一层楼。那在什么时候需要加呢？在你想着重表达的内容里面，在原片的经典以及典型情节的时候，比如说人被车撞了，或者说这个人情绪特别崩溃，大哭大吼大叫，或者说枪声，或者说打架的声，都可以去加这个音效，可以来着重强化沉浸感，增加整体的作品感受。好了，大家记住音效是干什么的，为什么要这么做就可以了。其他的呢，
多积累自己的音效素材库，打造你小小的视听语言，打造你小小的这个音频积累，就会让你的作品观感更上一层楼。好了，那咱们就下一课再见。